比特币为什么在$27,000附近徘徊不前，不涨也不跌？今天视频利用非常出名的这个高斯通道线，在周线里面的一些知识来跟家人们讲解一下，它在这个位置整理是有需求的，或者是我个人 15K 的多单，目前还是选择继续再抱，因为要等到未来这种通道泛绿时间拉得非常长的高位，类似2021年的这种高位，或者是类似这种2017年的这种高位，到时候再做平仓的动作。所以也是跟家人们讲，有可能这个位置在整理，只是最近程序交易的单子在 Discord 社群上面，自4月26号到现在已经是有1个月没有再给出做多或者是做空的信号，或者是我下一步的计划，朋友们也可以留意一下，就是下一次日线的交易信号什么时候有可能会给出信号的位置，到时候有可能也是追加的位置。包括比特币短线、日线以及4个小时的一些技术形态，等下来跟大家讲解。复盘之前，可以对我们的 YouTube 也给我们邀请链接注册交易，或者有用我们邀请链接注册过的朋友，也可以加入我们 Discord 社群，上面有更多程序交易的买卖信号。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高斯通道线，就是这个高斯通道在历史上，只要它价格破这个高斯通道的下轨，而且高斯通道从绿色的通道转为红色的通道开始去计算，历史上的底部一般只要跌幅超过接近 50%， 就是很接近底部。比如说19年底部，它也是在周线里面这个高斯通道，只要破下轨转红的位置开始计算，它这个位置是跌了 40%， 后面这个位置大约是在$3000，底部就是底部，上去有可能还会洗盘。就是你在这种底部，如果真的抄到的筹码，包括现货或者是期货，有这种低点，我个人观点也要耐心给我持有，因为个人比较偏向喜欢的还是就是尽量以年的一个周期来操作这个比特币，或者是我们可以看一下2015年的当时比特币跌破周线的这个高斯通道线下轨，从这个位置开始计算，它最低点也是跌幅超过 50%，基本上底部就是底部，但是后面还有黑天鹅事件，它也是会把这个低点给跌破。然后里面还有一个知识，就是它只要在确认收盘是跌破这个高斯通道下轨的位置开始计算，大约是在4到5周左右，有可能就是会见底。我们可以看一下，这是1周、2周、3周、4周，这是2015年的，差不多也是4周到5周左右，这个低点就是最低点。而且我们可以看一下2019年的底部是不是也是一样，就是收盘它开始跌破这个下轨的位置，这边是1周、2周、3周、4周或者是5周，差不多4到5周左右，这个位置底部就是底部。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就是这一次2022年的一个底部的位置也是一样，这一根开始计算1周、2周、3周、4周，差不多4到5周左右，2万下方，当时也是在这个位置抄底，但是后面也是没办法，遇到一个黑天鹅事件 FTX 交易所。那现在行情我们要去留意一下，它从1年多的下跌这一个轨道开始转正的一些位置，它前面一般上去每一个轨道过关卡的时候它都会徘徊，所以现在的一个行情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它是周线里面这个上轨是还没有过，但是前面也是有跟大家讲5天的或者是4天的这个高斯通道早就已经是变成绿色的一个结构，而且价格是在这个轨道的上方。不过我们也要观察一下，周线是更长的周期，它有时候给的信号会更准啊。所以在这边的一个信号就是目前上轨还是有压力，上轨有压力有可能就是需要时间在这边横盘，或者是它有可能也是需要继续反复的测这个中轨。因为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历史上每一次从熊市走成一个牛市的结构，它不是见底完马上就直接这样子涨到，比如说每一个月都在涨，每一个月都在涨，每个月好像很多散户进来的话没有认知，就以为我们每个月肯定涨上去都要有利润。其实初牛的行情就是这样子，第一个阶段的牛市它上去可以看一下
比如说在今年初的时候，1月份第一波涨上来，它遇到这个下轨的时候，因为遇到下轨的一个压力，它也会在这边整理一个区间，就类似我们去爬山，或者是主力资金在这边推升的话，它如果要直接一直推上去的话，资金会累的，因为肯定要不断的洗盘，或者是高点做一些主力做一些高抛，然后低点主力再做一些低吸，这样子才可以反复的，就是在未来的推升中积累更多的资金。所以我们可以看一下，它在这个过下轨的时候，它这边会有积累，然后这一根突破的时候，中轨是没有积累，但是它过了以后，又是遇到上轨的一个压力，然后开始反复的测试中轨，就是在这整个通道里面反复的在这边积累，或者是不是我个人一个理解，应该就是主力让多方继续在这边集结。因为我们可以看一下历史上的底部起来的时候，那这一波19年的底部，它起来的时候，我们可以看一下它整个过高斯通道线的时候，在周线里面只有过这个下轨的时候是有压回过一次，但是后面过中轨或者是过上轨的时候，基本上是没有再反复的测试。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它这一波从低点到这个高点的涨幅3倍，它后面拉的有一点急的情况下，上轨有测过一次，后面是它重新再洗回来，上轨的这个位置再测，而且会再破上轨，又去在这一个中轨附近继续测，然后有一波拉升，但是最终也是为疫情的黑天鹅事件。或者我们可以看一下历史上2015年的底部，我们可以留意一下，它也是1年多的一个跌幅，然后它首次测这个下轨的时候还会再破，后面是下轨就直接过了，所以它下轨有测过一次，过的时候就直接过，然后过这个中轨的时候，它没有在中轨下方测试，它过的时候就会再压回测这个中轨，然后再过这个上轨的时候，也可以看一下，还会反复的在这个上轨上方测试或者是集结，多方在这边集结了接近200天，所以我个人观点，现在有可能就是连这个上轨还没过，它是不是主力在这边让多方集结，为了下一步看能不能突破这个上轨。然后我们来聊一下日线比特币短期的一些形态啊。首先我们观察一下，最近它也是在 27K 附近涨了有几天，这一个红色的20的均线是我们散户的生命线，它的成本现在是来到这一个，如果我们去观察一下它整个区间，全部都在这一个箱体，就是反反复复上去20的均线，有可能也不是支撑，有可能下去也不一定会是压力，就是它会在这边反复。重要的一个支撑跟压力，那我们就要观察比特币的这一个箱体也是跟大家讲的有一段时间，我们可以留意一下，从这一根 K 线开始，昨天是有讲到，现在是整理了接近80天，80天它重要的一个支撑就是这几个下影线的低点，还有这2天这一根多方吞噬的低点，就是这个箱体大约是在 26.5K 附近是很重要的一个支撑。因为我们如果连一条直线过去，可以观察一下 26.5K 也是很接近，就是去年的时候大约是从 48K 一路跌到这个 26.5K 的这个低点，如果我们画一个支撑线过去，可以很明显的观察它这一条支撑线也是非常接近这个箱体下沿的位置。然后我们再来聊一下比特币日线 MACD 的形态啊。那现在它柱状也是在收缩的话，要跌应该要赶快跌啊，但是它也不跌，下方又有120均线的支撑，而且又有更长期的200均线的一个支撑。那上去的话，上方其实又有这个60的一个压力。我们可以看一下60的成本，目前是在这个位置啊。有一段时间它的区间可以去计算一下，大致是30天左右，32天左右，它整个60的成本是在这个高位，所以现在是60压在头上。不过我个人观点就是整个区间成本全部都在这个区间，主力要去突破这个60 MA 也是不排除有这种可能性。因为我们可以观察一下，目前 MACD 是在零轴附近，它这个位置缩到一定程度，你又不肯大跌，那有没有可能万一是等到美联储是不是要停止加息的位置要变盘吗？还是说会不会提前变盘？如果是来一个，那它有没有可能这个位置会来一个鸭子张嘴？因为前面这一个形态就类似一个鸭头的眼镜，
然后这边是嘴巴，嘴巴会不会张开？我一直在猜测这个位置到底会不会变盘，或者是为什么也不迟迟变盘的一个原因。还有一点就是4个小时，4个小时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它这个200的均线，目前还是压在头上。我们可以留意一下现在200的一个成本，目前是在这个位置，就是这个区间还是有一点压力，在4个小时里面它均线是没有走好。如果要走成一波大涨的走势，这几条均线必须要穿过这个250的一个均线啊。那还有一点就是这个4个小时里面的丝绸线，其实已经反反复复都不知道多少次了，动不动过了这个4个小时的丝绸线，或者是又下来，然后又上去又下来，又上去又下来。所以最近不光是我在这边复盘，我都不知道怎么复盘，程序已经给出信号，1个月都没有给大家信号。我不知道1个月左右最近在操作的到底是有利润还是没有利润。如果是没有利润，那应该程序就是对的，程序没有给信号，有可能就是希望大家等待下一步确认有信号的时候，看要不要再做动作。最后还是一样，可以订我们的 YouTube。